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 ，A 是这样的一个呢二阶矩阵。第一小题哈，他要问你说，这个 A 这个矩阵的话哈，这个变换哈，线性变化的话，把一二呢对应到哪里？好，那我们就晓得我们这个 P prime 假设叫做 S prime 哈 ，Y prime， 好，这 P prime 等于多少呢？等于是3221嘛。一负二，这样等于多少呢？这样的话哈，这样一乘的话多少？三减掉四，三减四是负一的。这一乘的话多少？二减掉二零。所以第一小题哈，这是负一的零。哦，从这一点呢，变换到这一点。好啊，再我们看看呢第二小题。第二小题的话，它是说哈。这个矩阵的话，这个变换哈、哦，把 Q 这个变换到54，那这样子的话呢 ，Q 是等于多少？那也等于是什么呢？等于要解这个了，就是32嘛哈，二一。啊 ，Q 的话，假设叫做 SY 嘛，我设到哪里呢？变换到54嘛。啊，他现在要你解 SY 啊，那我就哈、哦，一层的话就是3X 嘛哈。加上2y 嘛，等于5，那就是2x 哈加 y 呢等于4，等于是要解这个 xy 啊。好，那我就把它给乘以负二嘛，用加减消去嘛，然后把它加起来，加起来的话，这个多少呢？三加多少？三加负四嘛。哦，三加负四，哦，哎不对了，哎，二乘负二没有，负四。三加负就负 x 嘛，那这二加负二等于零，等于多少呢？五减八，这负三，也就 x 等于多少哈 ？x 等于三。然后呢 ，y 等于多少呢？我把 x 带进来，y 哈等于四减掉二 x， 二乘三，我四减六是负二了，所以 y 等于负二。也叫 Q 这一点哦 ，x 坐标是3 ，y 坐标是负二。